笔芯耐久度能跑马拉松，通体笔身还是橡皮的铅笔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写错了，反手蹭一蹭就干净了。在白纸上粗暴的画了这么一片。再看看这个石墨笔头，是真的很耐磨。平时孩子要用一支铅笔的话，还要给它配上橡皮、笔帽、削笔器，有了它一支就够了。这个短短胖胖的笔身还带了3指定位，笔头也做了加固处理，嘎嘎牢固，也不容易断。卖家说这一支笔头的书写量能达到10几支铅笔的书写量。1、2年级的小朋友假期有出门写作业需求的话，带上作业，带上这一支笔，轻装上阵就够了。